大家好，我们接着讲解。我们这小节课要对所有交集基因梦的随机化分析的结果进行可视化，就可以得到这样的森林图。在这个图形里面，它的第一列代表的是基因的名称，第二列代表的是 SNP 的数目，然后是用于梦的随机化分析的方法，接下来是 p-value。如果 p-value 小于 0.05， 就说明暴露因素与结局之间存在着因果关系。我们希望得到的结果就是所有方法它的 p-value 都是小于 0.05 的。如果有的方法它的 p-value 是小于 0.05 的，有的方法它的 p-value 是大于 0.05 的，这个时候我们主要是看 IVW 的方法。如果这种方法它的 p-value 小于 0.05 的话，我们就可以得到阳性的结果。接下来是森林图。森林图的话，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竖线，竖线代表的是 OR 值等于1。如果这个基因它的点在竖线的右边，就说明这个基因它是高风险的基因，也就是说随着这个基因表达的升高，疾病的发病风险也是升高的。如果这个基因它的点在竖线的左边，就说明这个基因它是低风险的基因，也就是说随着这个基因表达的升高，疾病的发病风险反而是降低的。所以通过这个图形，我们就可以很直观的看出，这些基因它是高风险的基因，这些基因它是低风险的基因。最后是 OR 值以及 OR 值的波动范围。下面我们看一下森林图的脚本。这个脚本在我们资料里面第16小节课，我们可以双击打开。打开以后，我们先把目录下的输入文件和输出的结果文件把它删掉。删除以后，我们看一下怎么去准备输入文件。输入文件在我们资料里面第15小节课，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目录下每个基因梦到随机化分析的结果把它拷贝下。这里的话，我们可以搜索这个单词，然后我们就可以把每个基因梦到随机化分析的结果把它拷贝下，然后复制到第16小节课的目录下。准备好了输入文件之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把输入文件和脚本打开。我们先看一下输入文件，在这个文件里面，我们首先可以看到暴露因素的 ID， 然后是结局的 ID， 接下来是基因的名称，然后是结局的名称，接下来是用于梦岛随机化分析的方法。对于每个基因，我们都可以使用5种方法进行梦岛随机化分析，然后是 SNP 的数目，接下来是贝塔值，贝塔值的波动范围，然后是 p-value。如果 IVW 方法它的 p-value 小于 0.05 的话，我们就可以得到阳性的结果。最后是 OR 值以及 OR 值的波动范围。如果 OR 值大于1，就说明暴露因素它是危险的因素，也就是说随着这个基因表达的升高，疾病的发病风险它也是升高的。如果 OR 值小于1，就说明暴露因素是保护的因素，也就是说随着基因表达的升高，疾病的发病风险反而是降低的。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基因它的 OR 值是大于1的，就说明暴露因素它是危险的因素，也就是说随着这个基因表达的升高，疾病的发病风险它也是升高的。下面我们看一下脚本。脚本的话需要安装这3个包，我们就可以把这里面的命令前面的井号去掉，然后复制到 R 就可以完成包的安装。安装好了包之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用包。然后我们需要设置展示的方法，我们这里的话选择了2种方法进行展示。如果大家需要增加方法的话，就可以在这里增加需要展示的方法。然后设置工作目录，我们就可以把输入文件所在的路径把它拷贝下，然后复制过来。如果在 Windows 系统下，我们需要将这里面的斜杠改成双斜杠。改好之后，工作目录就设好了。然后根据这个命令，我们就可以获取目录下所有的文件。然后我们可以提取目录下 CSV 结尾的文件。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读取梦的随机化分析的结果。我们就可以对这里面每个基因的结果进行循环，就可以得到每个基因的结果，就可以对结果进行合并，把合并后的结果保存在这个变量里面。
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对数据进行整理。首先是 OR 值以及 OR 值的波动范围，然后是 p-value， 接下来是基因的名称，最后是 SNP 的数目。整理好了数据之后，接下来我们需要准备图形的参数。使用这个命令，我们就可以准备图形的参数。首先是图形整体的大小，接下来是可信区间的颜色，然后是线条的类型、线条的宽度、线条的颜色，接下来是线条两端竖线的宽度。我们也可以设置参考线条的形状、参考线条的宽度和参考线条的颜色。接下来我们还可设置 X 轴刻度字体的大小。参数都设置好了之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命令对数据进行可视化，就可以得到森林图。我们看一下里面的参数。首先数据的话，我们需要展示基因的名称，然后是 SNP 的数目，接下来是用于孟德尔随机化分析的方法，然后是 p-value。我们也可以对 OR 值进行可视化，就可以得到森林图。最后是 OR 值以及 OR 值的波动范围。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对这里面的 OR 值以及 OR 值的波动范围进行可视化，我们就可以得到森林图。接下来是可信区间所在的列，然后是参考线条的位置。我们也可以设置 X 轴的范围。这里 X 轴的范围的话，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图形进行修改。接下来我们就可以修改图形中可信区间的颜色，我们就可以根据孟德尔随机化分析的方法定义不同的颜色。然后我们可以设置 p-value 的字体，如果 p-value 小于 0.05， 我们可以用粗体表示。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在图形里面增加线段，然后我们可以设置字体的大小，并且让文字居中。参数都设置好了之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输出图形，保存在这个文件里面。然后是图形的宽度和高度，这里面图形的宽度和高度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图形进行调整。得到了图形之后，我们就可以把图形关闭掉。最后这里面的信息就是我们森信自学网的联系方式，大家可以关注一下。下面我们运行一下这个脚本。运行脚本的话，我们可以全选，然后复制，打开我们的 R， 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脚本把它拷贝过来。拷贝过来之后，我们就等待。当这个光标回到大于号后面，就说明脚本运行完成了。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R 把它关闭掉，然后在目录下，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图形文件。通过这个图形文件，我们就可以很直观的看出，这些基因它是高风险的基因，这些基因它是保护的因素。这样的话，我们这小节课就讲解完了，谢谢大家。零基础学生信，就上生信自学网，关注微信公众号，获取更多生信资讯。